灵枢官能原文。原文：皇帝问于岐伯曰：“余闻九真于夫子众多矣，不可胜数。余推而论之，以为一计。余思诵之，子听其理，非则与余，请正其道，令可久传，后世无患。得其人乃传，非其人勿言。”岐伯稽首再拜曰：“请听圣王之道。”皇帝曰：“用真之理，必知行气之所在，左右上下，阴阳表里，血气多少，行之逆顺，出入之和，谋法有过，知解结，知补虚泄实，上下气门，明通于四海，审其所在，寒热淋漉，以疏易处，审于调气，明于精髓。左右之别本作之落，尽知其会，寒与热争，能和而调之，虚与实临，知觉而通之，左右不调，把而行之，明于逆顺，乃知可治，阴阳不齐，故知起时，审于本末，察其寒热，得邪所在，万次不殆，知观九真，四道必矣。明于五余，徐己所在，屈身出入，皆有条理。言阴与阳，合于五行，五脏六腑，亦有所藏。四十八风，尽有阴阳，各得其位，合于明堂。各处色部，五脏六腑，察其所痛，左右上下，知其寒温，合经所在，审皮肤之寒温滑涩。知其所苦，隔有上下，知其气所在，先得其道，细而疏之，稍深以流，故能徐入之。大热在上，推而下之，从上下者，引而去之，是前痛者，常先取之。大寒在外，流而补之，入于中者，从何泄之？真所不为，久之所宜。上气不足，推而扬之，下气不足，继而从之，阴阳皆虚，火自当之，厥而寒甚，骨连陷下，寒过于膝，下零三里，阴络所过，得之流止，寒入于中，推而行之，经陷下者，火则当之，结络肩紧，火所至之，不知所苦，两厥之下，男阴女阳，良工所尽，真论必矣。用真之福，必有法则。上是天光，下思八正，以辟衣不全露著，当作辟其邪，而观百姓，审于虚实，无犯其邪，是得天之灵，别本作禄。欲遂之虚，救而不胜，反受其殃，故曰辟之天际，乃言真意，法于往古，验于来今，观于杳冥，通于无穷，粗之所不见，良工之所贵，莫知其形，若神仿佛，邪气之中人也，洒息动行，正邪之中人也，微先见于色，不知于其身，若有若无，若亡若存，有形无形，莫知其情。是故上攻之取气，乃救其萌芽；下攻守其已成，因败其形。是故攻之用真也，知气之所在，而守其门户，明于调气，补泄所在，徐疾之意，所取之处，泄必用源，切而转之，其气乃行，疾而徐出，邪气乃出，深而盈之。爻，爻的通甲字，大其穴，气出乃急，补必用方，外引其皮，另当其门，左引其枢，右推其肤，微旋而徐推之，弊端以正，安以静，艰辛无解，欲微以流，气下而急出之，推其皮，盖其外门，真气乃存，用真之药，无忘其神。雷公问于皇帝曰：“真论曰，得其人乃传，
非其人物言，何以知其可传？皇帝曰：各得其人，任知其能，故能明其事。雷公曰：愿闻官能奈何？皇帝曰：明目者，可使视色；聪耳者，可使听音；竭其词语者，可使传论；与虚而安静，手巧而心审地者，可使行真爱；理血气而调诸逆顺，察阴阳而兼诸方，缓结柔筋而心和调者，可使导引行气；疾毒言语轻人者，可使唾痈皱病，爪苦手毒；未是善伤者，可使按机易避。各得其能，方乃可行，其名乃彰。不得其人，其功不成，其师无名，故曰：得其人乃言，非其人勿传，死之谓也。守毒者，可使事按归，置归于气下，而按其上，五十日而死矣。守肝者，复生如故也。